正就要开始咱今仔日的音乐会，所以这个时阵拜托大家请大家把我们的手机拿起来，检查一下有没有把它关那个震动就是待会不要影响到整个这个音乐会的进行请大家拿手机来关这震动，还是讲来关这静音各位兄弟姐妹，大家平安。今仔日真欢迎大家来到双连教会，做伙来参与今仔这音乐会。今仔是平安暝对无？我望讲今仔日所演奏的音乐、所吟的诗歌，会通带予大家真实的平安。为了让大家所有的人拢会当了解今仔日进行的内容。所以我待会我会华语跟台语南咧讲，安尼大家比较开当较清楚咱拢知影音乐是上帝赏赐予人上界宝贵的礼物之一。音乐是上帝给我们最宝贵的礼物之一。那我们借着诗歌可以丰富我们的生命。那在教会里面，我们使用圣乐会当互基督徒的信仰有更加深沉的操练。我们在礼拜聚会的时候，有时候用诗歌敬拜赞美上帝；有时候我们在个人灵修的时候，我们也用诗歌跟上帝做属灵的交通。基督徒在快乐的时候、欢喜的时阵，我们会唱诗歌，因为诗歌会振奋我们的心灵。
那当我们在灵性低潮的时候，诵经的时阵，诗歌会当激励基督徒的心灵。咱甚至会当安尼讲吼，圣诗是除了圣经以外，对于基督徒培养灵命最重要的一项宝贵的资产。我们都知道，传统的圣诗其实历经过数百年教会的使用，是教会非常丰富的一个资源保障。那在历代的圣诗当中，常常透过这些诗歌带给基督徒很大很大的祝福。所以今仔日伫平安暝，咱要透过演奏，透过吟唱这些诗歌，我们一起来欢迎主耶稣基督降生在我们当中。那也期待透过今天的演出，让我们对传统的基督教圣诗可以有更深一层的认识。所以今天我会用讲故事的方式，跟大家简单的讲一段有关于圣诗的历史。那希望借着认识这个历史，我们在吟唱圣诗的时候会有更深的体会。那在开始之前，我们同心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感谢你，你赏赐耶稣基督给阮，你让你的独生囝降生在阮的中间，成做阮的救主，成为我们生命的救主。主啊，我们为此献上我们的感谢。主啊，在迎接耶稣基督降生的这个夜晚，阮主接在圣殿中间，我们要透过诗歌的吟唱、音乐的欣赏，来体验耶稣基督带给我们的平安。恳求主与我们同在，让我们静静享受与你交通的这个夜晚。我们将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首先，咱要欢迎双联的爱乐管弦乐团来为我们演奏圣诞的主曲。好，我们鼓掌欢迎他们。
我们都知道，在旧约时代就开始用诗歌来赞美神。我们在旧约圣经当中可以看到很多有关于诗歌的颂赞。那后来到了耶稣在这世上的时候，他也带着他的门徒一起唱诗歌来赞美上帝。在耶稣复活升天之后，教会的传统也是用诗歌来赞美主。那一直到后来，我们说天主教的传统一直在礼拜当中，音乐一直扮演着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一直到了宗教改革之后，这些宗教改革者，他们有很多不同的对于教会音乐的看法。那我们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一首圣诞节的诗歌，叫做《普世欢腾》。咱台语叫做《普天同庆，祝临世界》。这首诗歌它是由英国的圣诗之父叫做以撒华兹他所作词。那待会我们会介绍作曲者。那首先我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在传统的圣诗的历史上，在宗教改革之后，圣诗的发展发生了很大的变化。我们都知道，宗教改革是由马丁路德他开始在德国开始宗教改革。那马丁路德他是德国人，德国是一个音乐之国了，它有非常丰富的音乐的宝藏。那马丁路德伊本身是一个音乐家，所以他认为教会应该要用圣诗来赞美上帝。他认为音乐是上帝给人一个非常美好的礼物，所以教会的信徒会当透过诗歌来讹乐上帝。那另外，当然长老会的创始者加尔文，他在瑞士，他也开始了宗教改革。那加尔文他对教会诗歌的使用就比较小心，他认为音乐是很美好的一个礼物，但是如果音乐会吸引人家离开上帝的话，那我们对音乐要非常小心。所以加尔文他对圣诗的看法就跟马丁路德有天壤之别。那加尔文他认为说，圣诗应该以上帝的话为主，所以他就尝试着把圣经当中的诗篇，把它翻译作大家可以吟唱的圣诗。那另外在英国是亨利八世做宗教改革。其实我们如果有读教会历史你就知道说，亨利八世他本身其实不排斥天主教，只是他因为他婚姻的关系所以他另外创立了安利甘宗，就是我们今天所说的圣公会。那今天我们要介绍的这个《普世欢腾》这首诗歌它的作词者他是生长在英国。那为什么要先提这一点呢？因为我们知道他生长的背景是在英国的清教徒改革。我刚才说过，英国一开始的宗教改革是亨利八世，但是他不是真正要从天主教离开，他只是因为天主教的教宗不帮他证婚因为他要离婚，另外娶另外一个人，所以他就自己设立了圣公会。那后来在英国有一群清教徒他们开始做清教徒的改革，清教徒的这个宗教改革运动。那清教徒他比较倾向信奉加尔文主义。那刚才牧师有介绍过了，加尔文他认为过度重视音乐的话会使人忽略上帝的话，所以他在教会当中不希望有乐器，不希望有乐器，甚至当时有一个宗教改革者叫做慈运理，他是在
苏黎世做宗教改革。他做宗教改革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把教会的风情把它打掉。好，他认为用人生来赞美上帝是足够的。所以我刚才说过了，他认为上帝的话最重要，所以他就把圣经里面诗篇的话，把它翻译作韵文诗篇。所以你看长老教会的传统您头前那种信息对吧？你把它看长老会的圣诗怎么判断呢？你就是看它里面有没有韵文诗篇。所以如果你看那个我们的圣诗旧圣诗的前面50首都是韵文诗篇，都是从诗篇翻译过来的。这是长老会的一个传统，而且他拒绝使用乐器，改用齐唱的方式。可是这样的方式往往会造成什么？造成礼拜过度的沉闷。那以撒华兹就是生长在这样一个信仰进入形式化的时代。当时在英国的普遍的教会大概已经进入了渐渐的走下坡那大家对于信仰非常冷淡。在教会主会中间常常会发现牧师在台上讲台滔滔不绝，那台下的信徒都昏昏欲睡今天不知道会不会这样那甚至有的人把点心、零食都拿过来牧师在台上讲，他就一边吃着零食就死气沉沉，整个教会没有活泼的气氛。那以撒华兹就是在这个情况之下，上帝呼召他借着圣诗来发起一波的教会的复兴运动。他在18岁的时候，他那时候还在伦敦读书。他回到他乡下的教会聚会的时候他看到这种情况他觉得非常非常痛苦，他也非常非常失望。对于信徒这种对信仰的不认真他感受到非常非常难过。然后他就跟他在教会里面当执事的父亲抱怨说，教会的圣诗实在是大家唱起来提不起大家的信仰上面的热忱。那他爸爸就说，你这个年轻人你这样批评教会的圣诗那如果你很有才华的话，那你就写一首诗来让我们唱一唱。结果这以撒华兹真的用1周的时间就写了一首圣诗，他的第一首诗歌叫做《颂赞被杀羔羊》。那接着他真的是上帝给他很大的恩赐，他1个礼拜就写一首诗，到了22岁他就累积有110多首。那其中有一首他非常著名的一首诗歌就是在这个时候写成的。那这首诗就是我心勇猛是你播给我们都唱过这首诗歌。那以撒华兹他虽然这么有才华但是人没有完美的，对不对？据说他长得其貌不扬，身高只有150公分左右而且据说他身材的比例很特殊，头很大身体很小而且他小时候好像有染过天花，所以脸上就坑坑洞洞的可是他的文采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好所以有一些年轻的女生看到他写的诗文都对他非常仰慕其中有一个叫做伊丽莎白的一个女士非常仰慕他的诗文，没有跟他见面但是他就托人希望能够跟他见面而且以撒华兹跟他见了之后哇，当场惊为天人就觉得也很欣赏这个伊丽莎白可是伊丽莎白看到他的外貌就逃之夭夭了他对他的朋友说我真的很喜欢以撒华兹这颗宝石但是我不喜欢他外表的盒子所以以撒华兹他
一生未婚，好，而且他在最后的36年当中，哈，就是都是一直在生病，在休养，好，但是他还是一直克服许多的困难，尽力的在服侍，哈。那他一生总共写了多达600多首诗歌，至今多数都还在教会当中被吟唱，所以他被尊称为英国的圣诗之父，为当时的教会带来很大很大的祝福。那今天我们要欣赏的是一首他所创作的诗歌，叫做《普世欢腾》。那以赛华兹是利用诗篇98篇来诉说新生王耶稣基督降生的时候，万物欢腾的那种景象。那他把诗篇98篇的第1、3、4、7、8节，把它写成这首诗歌的第1节跟第2节。如果你唱这首诗歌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说，他把一些宇宙万物弄拟人化。我们看到它这个山岭平原，江河海洋，都会赞美上帝，宇宙万物都在赞美上帝。然后第3节，他把它回到耶稣基督，他诉说耶稣基督来到世上最重要的一个目的是什么？要除掉众人的罪恶。然后在第4节，他要回到诗篇98篇的最后1节。那在这一节当中，他诉说将这个新生王要来治理天下，他要用公义跟仁爱，以及带来这个世界真正的和平。所以我们在唱这首诗歌的时候，可以感受到那种普世欢腾、同声颂赞的澎湃气势。但是这首歌有一个100年来的一个谜啦，大家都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关于它的曲调。根据许多文献，他说这首诗歌是美国儿童圣诗之父，叫做罗威尔梅森这个先生，他所创作的。而大多数的圣诗，甚至连长老教会的圣诗上面都说，他这首曲调的创作来源的灵感是来自于韩德尔的《弥赛亚》。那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韩德尔的《弥赛亚》？没有听过，好，回去可以听一听。我为了考据这一点，我真的从头到尾听一遍韩德尔的《弥赛亚》，听了半天，真的没有听到这首歌出现。其中只有在第33节，第33首的时候出现4个音，正好跟普天同庆这4个音有一点类似。那这个是100年来没有得到答案的一个谜题。那希望我们当中有人可以把它找出来，为什么人家会这样传说？那我们只能说这首诗歌的雄壮有力，气势澎湃，真跟那个韩德尔的《弥赛亚》是同样令人振奋。所以这时候我们就要邀请魏嘉玲老师使用钢琴，还有我们的立位手中敬拜团的 B 团来帮我们演奏这首诗歌。请大家注意，在这首诗歌演奏完之后，我们要一起来唱这首诗歌。我们甜甜老师会给我们指挥，我们静静的欣赏。
这首诗歌哦，哈。好，接着我们要点上第2根紫色的蜡烛。接着，牧师要跟大家分享第2首诗歌哈。这首诗歌叫做《就听天使在吟讲》。这首诗歌，我们待会会介绍它的作词跟作曲。我们首先介绍它的作词者哈。我们刚才说，以萨华兹是英国圣诗之父哈。那查理·卫斯理就被称作英国圣诗之王啊？为什么呢？我们刚才说，以萨华兹一生总共创作了几首圣诗？600多首哈。那查理·卫斯理哈，他一生总共创作了6500多首圣诗啊，所以几乎是以萨华兹的10倍啊。所以你看，一个人哈要创作这么多圣诗哈，不但要很会写，而且要活得久，啊。不过哈，他还不是创作最多圣诗的。历史上创作最多圣诗的哈，是一个盲朋友，叫做芬尼·克罗斯贝，他是一个美国人，他一生总共创作了9000多首圣诗啊。那我们把焦点先集中在查理·卫斯理哈。那首先我们要知道哈，18世纪哈是一个流血革命的时代。在1775年，美国发生了独立运动，这个流血革命的运动脱离了英国的统治。在1789年，法国发生了大革命。那所以18世纪其实是大家酝酿着要追求一个自由独立的年代。那当时英国社会的情况也是一样。我们都知道，工业革命是从英国开始的。那工业革命造成英国的社会当中极度的贫富不均。贫富不均就造成很多这个人心上面的败坏。特别那时候整个国家大概你在路上走，6间店里面就有1间是酒吧。因为工人有时候工作很辛苦之后，他们只有从那个酒精当中可以找到慰藉。那劳工阶级普遍依靠酗酒来解除痛苦。那这时候整个社会的情势似乎都指向一个要暴动、要流血、要革命的一个开端。但是很特别的，在英国居然没有革命发生。
所以后来历史学家在研究为什么会这样子，为什么安呢？他们发现因为在当时英国出现了3个人，这3位基督徒，他们改变了社会的风气。他们因为信仰的缘故，他们所宣扬的福音，带给整个英国社会一个平安、祥和的一个社会。这3个人，其中有2个人是兄弟，就是约翰卫斯理，还有一个是乔治怀特菲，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今天的要分享的主角，叫做查理卫斯理。那他们3个人各有所长。约翰卫斯理也专长一下，也做过组织，他对于组织的运作非常非常在行。那乔治怀特菲，他是一个非常好的布道家。我看那个文献在记载他一布道大家都老把晒啊。跟我不太一样，我是大家哈戏哈个老板赛。那另外查理卫斯理他的专长是什么？就是创作圣诗。那这3个人他们3个专长，我真的是都很羡慕我都跟上帝祈求说，让我有约翰卫斯理的组织能力，让我有乔治怀特菲的讲道能力、讲道恩赐，让我有查理卫斯理的这个创作圣诗的能力。我也曾经这样跟上帝祷告过。不过上帝给我启示说，我最好还是学会耶稣的谦卑。那现在我们把这个焦点集中在查理卫斯理。他是出生在1707年12月18号，正好跟我的生日差1天。那他是出生在英国。我们常常在讲家庭教育，家庭的教育实在非常重要。他的父亲跟他的母亲，对他的教育是非常非常的严格，并且非常注重，特别是也老母。他的母亲几乎在世界历史上面可以被人家票选作世界上上盖伟大的母亲之一。因为他们总共生了19位子女，不过只有10个长大了。因为在那个年代有时候孩子很容易生病就夭折了。那查理排行第18，那约翰卫斯理他排行第15。他母亲对他们的教育是非常非常的仔细而且严格。他有这么多的子女他还是每天都拨空来为他的儿女祷告，单独的带他的小孩一起祷告。所以对他们的影响非常大。那查理他从小就非常非常的聪明，他在19岁的时候就保送到牛津大学去读书，而且当时他可以领到每年100英镑的奖学金，这在当时是一大笔钱啊，所以他不必为他的生活忧愁。但是这是祝福，同时也是考验。他在刚领到这些钱的时候就开始对于信仰比较冷淡。可是后来他的哥哥知道这件事情之后，去找他给他劝说。他起初还不接受他哥哥约翰卫斯理的劝说，还有一点反叛。可是等于也哥哥离开了，圣灵光照他，他才知道自己真的不对。后来他哥哥跟他一起在牛津大学组织了一个叫做圣洁俱乐部。他们非常注重信仰的追求，他们每个礼拜2天一起聚集禁食祷告，对也在6点祈祷到9点，非常敬虔的一个态度，所以被当时称作
就是巡礼人呐，哈，巡礼人，大家称他们这个叫做巡礼，所以跟后来的巡礼会、卫理公会或是美以美会有很大的关系。好，那我们接着提到他的创作哈，他大概刚才说过，他创作了6500多首诗哈，他将英文诗带到另外一个高峰啊，所以以萨华兹跟他大概差30岁，在以萨华兹年老的时候，看到查理卫斯理所写的这个诗的时候哈，他说哈，如果查理早一点生哈，早生30年的话哈，就不必需要我了啊，所以他非常非常欣赏这个后辈啊。那我们今天要来唱一首他所创作的诗歌哈，这首诗歌哈叫做《就听天使在吟讲》哈。那灵感是出自有一次他去教会的时候，那教会的那个钟声哈，以前在那个乡下的教会哈，要开始礼拜之前就会教堂的钟声就会响，那所有村庄的人都会集合过来啊。他一听到那个钟声在响的时候哈，他就有了这个灵感，就写了一首诗，叫做《听啊哈天穹钟声响》啊。那后来他的同事我刚才说过啊，那个乔治怀特菲啊，他把它改写作好今天我们所唱的这首诗歌啊。那这首诗歌的作曲者哈，我们大家都很熟悉，是一个德国的很有名的作曲者，叫做孟德尔颂。好，那孟德尔颂哈，他是德国的犹太裔的作曲家哈，他跟一般的音乐家哈比较不一样的哈，就是他很好命的。好，我们知道一般的音乐家哈，命运都不是非常幸福啦哈。那他被称作幸福先生，因为他的名字当中哈，那个费利克斯哈是幸福的意思。那当我们都知道莫扎特他小时候哈，他爸爸就拉着他四处去演奏赚钱。那布拉姆斯哈曾经在酒吧里面弹钢琴，为了谋生。可是孟德尔颂是含着金汤匙所诞生的。他家哈大概最多的就是钱，因为他爸爸是一个银行家，所以他从小哈就可以在很好的环境之中去学习音乐以及其他的艺术上面的这些技术。那他9岁的时候就第一次公开演出，17岁的时候就完成了我们大家都很熟悉的《仲夏夜之梦》。好，那他比较可惜的就是他只活了38岁。好，那他同时哈，我们今天古典音乐哈当中有一个非常出名的叫做巴赫或者叫做巴哈，好，大家都知道嘛哈。巴赫在世的时候不是很出名哈，他之所以会出名，是因为孟德尔颂替他发扬光大哈。孟德尔颂在年轻的时候就拿到一份巴赫所写的马太受难曲啊，然后他演奏它，好让这个巴赫的名声哈大大的好让大家所知道好。那今天这首圣诗哈。是取自孟德尔颂的《古腾堡大合唱》的第2乐章。好，那他写这首诗哈，其实是为了古腾堡发明活字印刷术400周年的纪念所创作的一首诗歌哈，很特别的哈。如果你去找到文献哈，他创作这首诗歌的时候，他说：“我这首诗歌将来哈一定会流传万世。”可是它并不适合圣诗的使用。结果后世的人哈，把它改编作这个圣诗哈，跟这首曲子搭配起来哈，反而成为我们今天传唱的非常著名的一首诗歌啊。它被称作英文圣诗的4大杰作啊。所以这时候我们要请这个老牌的乐团哈 ，OGS 哈，欧丽桑乐团哈，黑管团。好，来为大家演奏
这首《就听天赛在吟讲》哈，他们今天有非常特别的装扮哈，我们大家鼓掌欢迎他们。这时候我们要在他们的伴奏之下来一起来唱这首诗歌哈。
接下来，咱要将迄个音乐对西方刷到东方。接下来我们要分享一首台湾本土的一首圣诞诗歌，叫做《伫清静的暗暝》。那它的作词者是咱拢作识的高俊明牧师。高俊明牧师在1929年出生在台南，他的祖父高长是台湾第一批受洗的基督徒，也是台湾第一个传道者。那高长的第3个孩子叫做高在德医师，就是高俊明牧师的父亲。他在年轻的时候，对于阅读圣经以及一个日本的作家叫内村健三，那他读到他们的作品非常感动，那他又非常喜爱这个托尔斯泰的作品，所以影响他整个人生。那今天我们没有很多时间来介绍高俊牧师，我相信大家都很认识他，他真是我心目当中的这个作为一个牧者的典范。他曾经为了我们都知道他为了应该是帮助这个施明德而被捕入狱他也是就是我最敬重的一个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的领导者总干事之一那当然他坚持主张就是基于信仰他才会去帮助施明德先生。他说：“耶稣说，人为朋友而放弃生命，没有什么爱是比这个更大的。”所以他作为一个牧师，甘愿自己受苦，也愿意做这件事情。那他在2019年的2月14号傍晚辞世。他一共在世上的日子一共90岁。那今天我们要来欣赏他的所做的一首诗歌那这首诗歌的这个作曲者是严信兴牧师他跟我一样是出生在澎湖他是非常出名的一个台语诗歌的作者那我们一般在创作圣乐的时候通常擅长的都是只有一部分譬如说有些人擅长作曲，有些人擅长写词，但是严信兴牧师是两项拢真搞另外他不单单是这样，他的歌声也非常非常的优美那今天我们要来欣赏高牧师跟严牧师所合作的一首相当特别的圣诞诗歌那这首诗歌的曲调叫做哈马星哈马星大家知影伫倒位无？伫高雄对无像有一条诗歌叫做《相连》，您知无314首叫《相连》当时有一些人他作曲之后，他会根据他所创作的地点来取这个曲子的名字所以我们可以推测这个是严牧师在高雄哈马星这个地区所写的一首曲子那这首诗歌跟前面2首有非常大的不一样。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歌词它歌词是描述圣经当中有关于耶稣出生的故事伫清静的暗暝，主耶稣出世，伊面貌真古水，安歇伫泽林。牧者抱羊仔来，进入油条内，奉献因的羊仔，表示因的疼。第2节，伫清静的暗暝，主耶稣出世，看众人在欢喜，伊也笑眯眯。东方的朴树教看到伊面貌，就献因的宝贝，感谢爸上帝。那最后第3节其实是这首诗歌的重点。伊讲：主耶稣，我听你，请点我心里，互我专心一意，听你尽一切。我爱献我所有，报答你恩赐，请做你所欢喜，做光明囝儿。这首诗歌跟我们前面所吟唱的2首诗歌非常大的不一样，就是
这首诗歌是告诉我们，前面2首诗歌是说耶稣基督来为我们带来了什么？为我们带来了救恩，除去我们身上的罪。但是这首诗歌反过来，是耶稣基督来到这个世上的时候，我们应该献什么事情给他？所以我们在欣赏这首诗歌的时候，我们会随着它的曲调我觉得是非常非常优美跟刚才2首诗歌完全不同的一种氛围我们特别邀请到陈光辉老师跟白若佳老师来为我们演奏这首诗歌。我们要静静的思想就好像耶稣基督这时候就诞生在我们当中。我们要思想说，我们要带什么礼物来献给他？我们鼓掌欢迎这2位老师。是不是跟刚才的2首诗歌有很大的不一样？好，咱这个时阵，咱做伙来唱一首诗歌。
接下这首诗歌哈，是写英里安人在困哈。这首诗歌，伊的作者是威廉查特顿迪克斯先生哈。关于伊的资料非常少，哈，关于他的资料非常少哈。我们只知道说他是诞生在英国的一个赞美诗跟颂歌的作家哈。他一生大部分的时间都在一家保险公司担任经理，哈。但是我们可以找到的资料当中，哈，发现有一个非常特别的地方，就是在伊29岁的时阵，哈，他得了种病，哈，种病哈带给伊真大的痛苦，然后几乎只能好几个月的时间都要卧床不能起来，但是我们却发现，哈，在这段期间，他虽然内心是非常的忧郁啊，但是他的许多赞美诗都是在这个时期开始写的。这给我一个真大的感想哈，就是我们在人生的过程当中，我们都会遭遇到苦难，都会遭遇到许多的挑战。那耶稣基督降生在这个世上，带给我们最大的一种恩典，就是我们知道，在我们的苦难当中，有耶稣基督与我们同在。所以，咱看见的，他虽然遭遇到这个苦难，但是他的赞美却是从这个苦难当中产生的。这其实告诉我们说，哈，如果我们可以用赞美来面对人生的困境，这是透过耶稣基督所带给我们的力量。这种力量是一种最大的力量，可以超越这世界上一切的不幸，然后在困苦当中还能够吟唱赞美之歌。所以当我们在唱这首诗歌的时候，我们要了解，这是一个生活在不顺遂、痛苦当中的人所创作的一首诗歌，同时也给我们激励。即使我们遇到很多的挑战，内心痛苦，但是主耶稣基督就是为我们而来的，他要带给我们超越过这些苦难的力量，让我们依然可以唱出赞美的诗歌。所以咱们要请管风琴请魏嘉玲老师来为我们演奏管风琴，还有另外欧阳慧茹老师还有张智慧老师用大提琴来演奏这首曲子。它的曲调是英国传统的诗歌，应该叫做《绿袖子》哈，大家都应该听过哈。
好，我们还是一样要来唱这首诗歌哈。最后，咱要请儿童合唱团、甲立位手中敬拜美团，以及牧师团、甲中级，以及咱所有人，做伙来吟这首咱大家拢真熟的《平安眠》。咱会请儿童合唱团先来吟，然后咱甲因做伙来吟。
这时阵要请大家起立，咱们来领受对上帝遐来的祝福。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阮的天父上帝，阮真心感谢你，你将主耶稣基督赏赐予阮，互阮因为信靠耶稣基督，成做有愿望的人。主伫主耶稣降生的这一暝，阮思考你遮尔大的恩典，我们因为安尼来献上阮的感谢。主啊，阮上时也要将在座所有兄弟姊妹仰望交代伫主的手中，求主伫新的一天，赏赐阮有智慧、快乐甲平安，互阮会当照你的计划，照你的心意去行。互你的名得到荣光，也互万民领受祝福。愿恳求主，你也祝福保守看顾双年教会，互双年教会的每一个兄弟姊妹，拢充满活泼的灵命，甲信仰的快乐。求主亲自祝福保守看顾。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感动，夫妻相通，常常甲恁伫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而这时阵我们互相讲圣诞恭喜，新年平安，愿上帝亲自祝福。咱今仔日的这个音乐会到这，等下出去的时阵咱会当有圣诞歌要甲大家分享，愿上帝亲自祝福。